冬天一到，风一吹，嗓子就发紧，胸口发凉，咳嗽，气短，没精神。很多中老年人都会说一句话，这肺啊，是一年不如一年了。其实冬天养的好不好，关键就在肺气够不够，肺气足，人就不容易咳，不容易喘，走路有劲，睡觉也踏实。肺气一虚，寒气一钻进来，感冒、咳嗽、痰多、胸闷，全跟着找上门。所以老医生常说，冬天补肺气，拖不得，也不用靠补药，厨房里这3样平常菜就很顶用。山药、白萝卜、粉藕。先说山药，家里那些一吃凉的就拉肚子，稍微走快点就气喘，声音小，老觉得累的人，多半是脾虚，带着肺弱。山药性子温和，不燥不寒，慢慢把脾胃养起来，脾好了，痰就少了，肺自然也稳了，吃上一段时间，胃口顺了，人也不容易反复咳。再说白萝卜，冬天一感冒，痰黄，嗓子疼，胸口堵，这时候山药就得靠边站了。白萝卜正合适，它能把火气往下带，把痰往外推，汤一喝，胸口松，嗓子清，人就舒服。老话说，冬吃萝卜赛人参，不是没道理。最后是粉藕，专门对付那种干咳、喉咙痒、鼻子干、皮肤燥的情况。冬天屋里暖气一开，燥气最伤肺，粉藕煮熟后软糯生津，能把干燥一点点润回来，咳嗽也就慢慢轻了。这3样菜不贵，不补过头，适合冬天常上桌。中老年人记住一句话，肺气养得住，寒冬就扛得住，饭吃对了，药自然就少了，身子骨也一年比一年稳。